重头戏的景点泰姬玛哈陵，就是焚火夜到了。印度人你也太随性了吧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回来 MK 快乐鸟日兹。我们今天是阿格拉一日游，我们现在才凌晨6点20而已，因为我们昨天是搭夜部火车从瓦拉纳西到阿格拉。大家看现在天几乎都还没亮，我们行程就要出发喽。前面这位白色衣服的是我们今天一整天的司机，也包含接下来。等一下，突然目睹，请问印度人是可以直接下铁轨的，是不是？搭夜部火车抵达阿格拉后，先去住宿的地方放个东西，顺便盥洗一下。也遇到了一间好心的民宿，居然可以让我们早上7点就有 check in， 快速带大家来 room tour 一下喽。来开心一下我们这次的房间，虽然简简单单的，但我觉得蛮温馨，而且真的是很干净。大家看这个床，它也是基本上有1.5倍的空间大哦。然后它这间房间有一个蛮厉害的亮点，它有出去的这整个阳台，这要怎么看？这阳台蛮赞的哎。虽然外面是蛮多空屋，而且也很吵杂啦。然后这边看得到，这里阿格拉的街道有没有？都是灰灰的，一层灰的感觉。这个就是印度的日常。这边是厕所的地方，厕所就是简简单单的，干净就好了，我觉得。印度的莲蓬头几乎都是固定在墙上的，所以我们这次有带那个1根的，要来换洗那种，完全派不上用场。OK， 换装完毕，我们早上简单的在民宿那个休息一下，吃个早餐，现在要步行前往重头戏的景点泰姬玛哈陵。这个基本上就是来印度最 Top 1最重要的行程，蛮期待的，因为这个是从小真的在地理课本啊，在哪边啊非常常看过的景点。同时它还有个称号哦，新的世界7大奇景，我们就即将要收集其中一个了。那因为在那个泰姬玛哈陵的四周啊，因为它是古迹的关系，基本上800公尺到1公里的范围内啊，它是没有办法开车进去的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步行前往喽。现在要走去的路上，猴子遇到猴子，路边就有猴子哎。前面这个应该就是泰姬玛哈陵的东门，我们有买好线上门票了，然后我们要拿线上门票来这里换瓶装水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包鞋子的一个 cover。好，我们刚刚经过它非常不严格的安检，但是我只能说非常的龟毛，它会把你包包每一样东西从头翻到尾。所以我刚刚麦克风就被他们没收了，不晓得是不是因为禁止商业拍摄的关系，然后所以他就不让我带麦克风进去。一进来，我们看到这里有一座非常雄伟的，这个是前门的概念吗？然后在它的旁边这里有泰姬玛哈陵的身影了。走进泰姬玛哈陵之前，会先经过这栋醒目的红色建筑，叫做达尔瓦闸门。这整栋是用红纱掩盖的，上面还有白色大理石的装饰，略显斑驳的外观，历史气息非常浓厚。来这边都可以看到很多那个印度的女性，都会穿着他们的代表服饰，就是这个纱丽。其实我觉得还蛮漂亮的，这种5颜6色的。红色代表人间，走进去之后，则是看到白色的泰姬玛哈陵，象征天堂。所以不是单纯在走路，而有一种从现实走进另一个世界的感觉。站在门外的时候，泰姬玛哈陵是被挡住的。当你慢慢走进去，穿过大拱门，世界7大奇景也就像电影般的开场，出现在你的眼前。好，我们出来之后，在我的前方的就是传说中的泰姬玛哈陵哦！哇，真的超漂亮的啦！它这一座泰姬玛哈陵啊，其实是当年的印度的皇帝是沙贾汗，他为了纪念他的泰座，好像盖了22年左右，然后动员了2万多人兴建而成的哇，非常厉害，完全劳师动众。然后这整个园区啊，最大的特色就是它全部都是对称的。我们从刚刚大门的地方一走进来的开始啊，然后包括说花园啊、水池啊，还有我们现在看到的整个陵墓啊、宣礼塔，还有包括两边，一边是清真寺，一边是那个答辩厅，完完全全都是对称的。现在从远方看上去，它其实
真的是这种纯白色的大理石还可以拉很近，有没有？看它这些非常精细的雕刻，超级美的，真的。哦，吓我一跳，我刚刚以为他们真的要求婚。大家看，这里是一个绝佳的拍照景点，它就是直接在泰姬玛哈陵，然后而且还有沿着这一整个的水道这样子。现在要从这里这个入口进去泰姬玛哈陵的陵寝里面了，然后要换上他刚刚发给我们的这个鞋套，可以直接穿上去就可以了。现在要进来了，我们可以很近距离的直接看这个大理石。其实，在太阳光的照射下，它有一点那种金光闪闪的那种反射，还蛮漂亮的。泰姬玛哈陵外观的白色是来自各地的高级大理石，另外还镶嵌了宝石，像是玉石、玛瑙等等，全部都是用手工一块一块镶上去的。而近看更会发现那些花纹不是画的，而是拼出来的，相当壮观。一上来可以直接更清楚的看到它这整个对称式的花园，里面就是陵寝的入口啦，但是里面没有办法照相，从陵墓里面光出来了，因为里面没有办法拍照，所以我们简单的用口述跟大家说明一下。我们刚刚查了一下 AI， 我真的觉得 AI 真的是这世界上非常伟大的发明，来念给大家听。我们看到这整个泰姬的玛哈陵嘛，基本上园区完完全全都是对称哦，唯独在陵墓的里面的2座是没有对称的，因为它最一开始是要建造给那个太座嘛，所以它太座的那个陵寝它是建在正中央，但是后来呢，他儿子沙贾汗这个皇帝的儿子呢，他就是比较不孝一点，他就打算把他父亲坟墓啊随便丢这样，他直接把它丢进泰姬玛哈陵，就直接在那个太座的旁边。于是呢，就形成了太座的陵寝是在正中间，但是沙贾汗的陵寝呢是在旁边一点点，也就导致说这个呢成为整座泰姬玛哈陵里面唯一没有对称的地方。然后我们看到的那个陵寝啊，它其实是仿的，因为最主要都会是在地下室，但是它地下室的位置呢，也是跟我们看到的那个是一模一样的位置哦。你今天穿的很适合这里哎。对啊，我发现我自己的图腿，跟它很像。其实真的有点像哎，这件在瓦拉纳西买的，对，但是你现在在阿格拉172块台币。走到泰姬玛哈陵的后方，紧贴着一条河，叫做雅穆纳河。当初会选在这个位置建造，有一个很浪漫的说法：皇帝沙贾汗希望他的妻子可以永远看着河流，象征时间不停留，而思念也不会停止。除此之外，在河流对面的碉堡，据说沙贾汗原本还想要在河的对岸盖一座黑色版本的泰姬玛哈陵，当做自己的陵墓，但后来被自己的儿子软禁，这个计划也就没有实现。大家看到旁边这4根这个宣礼塔，其实看网络上介绍呢，他说它其实不是直立的，其实有点向外的，原因就是怕说地震的时候啊，它向内倒塌，它会压到这整座的陵寝，所以哇，我不得不说这个沙贾汗的小巧思也是蛮厉害的。午餐时间，我们找了间在背包客栈上蛮多人推荐的小吃，因为很多台湾人来，它甚至还有中文菜单，点了盘咖喱、烤饼，还有羊肉盖饭。盖饭是番茄基底，再搭配有嚼劲的羊肉，味道有中上的水准。另外还有这杯香蕉拉西，拉西可以想象成是台湾的优格，不过酸味没有这么重，冰冰凉凉的，在炎热的印度来上一杯，可以说是非常的满足。下一个景点，我们今天就是安排2个景点而已，所以这个就是今天的最后一个，就是阿格拉堡。那阿格拉堡其实离泰姬玛哈陵蛮近的，它的来由是什么呢？它就是刚刚盖泰姬玛哈的那个国王沙贾汗，他晚年被他儿子关的地方，你看是蛮讽刺的。阿格拉堡与其说是一座堡，它更像是一个小城市，里面有宫殿、庭院，还有不同用途的建筑。在以前是蒙古尔帝国的皇宫和军事要塞，简单来说就是皇帝住的地方。这里有个告示写说阿格拉堡它是什么世界遗产的纪念。哇，我们看到好几次了。还有这种很小的松鼠我真的是不懂，超级小的哦，台湾没有看过这么小的松鼠。小厚厚在喝水，来，你把它溜出，你可以的，加油！
因为我们没有请导游，我们的导游就是 AI。希望我们等一下可以找到那个八角塔在哪里。八角塔就是沙贾汉他当年被关的地方。这里就是后妃们他们在这里散步社交的地方。中间这个就是沙贾汉和他的妻子在这边住的地方。那左右两边呢，这个金色的屋顶的两侧就是他们的女儿的凉亭。我们现在很像在玩一个那个大地游戏密室逃脱。我们刚请 AI 简单帮我们介绍，他介绍了5大景点：八角亭、进宫、贾汉鸡宫，还有私人大厅，还有公众大厅。我们现在只有看到了公众大厅的景点，来，我们来试试看，靠自己的力量能不能找到剩下4个景点。阿格拉堡的内部可以说是错综复杂，又加上都是清一色的红砂岩风格，走在其中真的会有一种我刚刚不是来过这边吗的错觉。来这边远眺泰姬玛哈陵，在哪里？在哪里？有哎、真的有哎、大家想象这个视角就是沙贾汉，这一座是他自己盖的，结果他反而被关在这边，然后只能这样子远眺来思念他的爱妻。这里人很多，猜猜这里是哪里？这里就是八角塔，就是沙贾汉当年被关的地方。透过那个这些缝，应该就可以看到泰姬玛哈陵了。空间看起来是蛮大的，但是你要想象哦，他晚年哦要在这边待8到9年。如果你在造访阿格拉堡的八角塔，你会发现，虽然那里的宝石早已被洗劫一空，但墙上依然仍有空洞，那些洞孔则是当年镶嵌宝石、反射泰姬陵光影的位置。哦，马上来看这，看就像这种，你是说这个洞吗？这个是洞吗？哪里？哦，真的很多哎，它这上面都是吗？这上面有吗？好像也有哎，印度小宝宝他也懂那个哎，钻石。然后这里有个超棒的角度，这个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八角亭，所以沙贾汉他就是在这一栋这个八角亭，他晚年然后直接望着他的爱妻的陵墓泰姬玛哈陵。沙贾汉为什么被关呢？因为他有4个儿子，他最主要的是奥朗哲布，就是最后称王那个。因为在王位继承战争中，他先击败了长子，然后后来处决了所有兄弟，所以就变成只剩他一个。因为那时候沙贾汉可能在生病，等沙贾汉病后康复啊，他爸爸来抢位，哦，连他爸爸一起处理掉。对，所以他就把他爸爸直接软禁在这个里面。哦，这就是一个很贪心的权力斗争的故事。Yes。 Oh my god， 印度人，你们这样子。晚餐时间，看着环境就知道我们来试试在地比较高级的餐厅。首先是这个综合拼盘，有烤饼、有咖喱、有饭，一份要999，有些略贵。不过来印度真的每餐都是烤饼沾咖喱，好吃一直吃。另外这道是店员推荐的烤鸡肉，黑色的烤炉自带炭火是有些浮夸。刚送上来的时候，店员还会帮我们服务。至于吃起来的味道呢，香料味搭配的还蛮不错，肉质蛮嫩，但吃起来有些粉粉的。还有这道辣味饺子，非常少见，里面包的是鸡肉，糖醋酱基底搭配些甜椒，送上来的时候还在冒烟，外皮大概跟水晶饺一样 Q， 多汁的鸡肉我个人超爱。最后来个浮夸的，想不到吧？印度也有这种完美料理，巧克力熔岩布朗尼，淋上肥死人的巧克力酱，里面是冰淇淋，而在冰淇淋的下方则是现烤的布朗尼，冷热交错的口感蛮赞，但就是甜了点，作为 ending 幸福感满满。好，再来吃完晚餐，我们还有一个重头戏哦，就是焚火夜。在我们的饭店的外面，这里就刚好有一个火堆，它这里晚上晚一点就会举办焚火夜的活动。焚火夜通常在 Holy 节前一天举办，象征把坏运和负能量通通烧掉，而隔天用互丢颜料的方式重新开启新的人生。一般呢，那个 Holy 节的前一晚是焚火夜，但是唯独今年2026年，有一些城市是办在前一晚，有一些城市是办在前2晚。我们的司机有跟我们介绍说，他们印度人自己都搞不清楚今年到底是什么时候，那主要是因为月食的关系。可爱哦，大家看这些小朋友。他们有那个彩色的粉啊，就已经玩得很开心了。这个在点火了吗？哦，这个火点起来了，大家看，瞬间烧起来了，不行啦，那个电线着火了，大家有看到吗？什么意思？我有问题，火太大了。哎，
电线烧断了，他就把电线烧断嘞。这单纯应该就是烧那个火堆，超酷！他刚刚直接把电线烧断。到底印度人你也太随性了吧！Happy Holi! Thank you, Happy Holi! 耶！我们今天原本没有打算要玩的，因为我们现在那个衣服不是专门玩的，但因为刚刚有长者来给我们那个祝福，所以我们也就接受了。下一集，印度的年地限定活动 Holi 色彩节，整个斋普尔市区都像发疯一样，每个人互相撒粉末，真的超嗨。至于这座粉红之城斋普尔还有什么好吃好玩，快继续点开下集，别错过喽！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拜托帮我按个订阅，当做是对小弟我的支持。每个订阅都是我做影片很大的动力，动动手指支持一下吧。